哎呦，宝宝才出生几个月就感冒咳嗽了，而且总感觉他嗓子里有痰咳不出来，真是急死爸爸妈妈了。说到咳嗽，其实这是人体的一种保护性反射，呼吸道里的病菌和痰液可以通过咳嗽排出体外，起着清洁呼吸道并保持其通畅的作用。虽说良药苦口利于病，可还有一句是药三分毒，宝宝咳嗽可千万别着急喂药啊。止咳药虽然能产生强有力的止咳效果，但也容易掩盖病情，使大量痰液和病菌堆积在呼吸道里，继发细菌感染，严重时还可能出现胸闷、呼吸困难，甚至引起肺不张、心力衰竭而危及宝宝生命。在流感季节，宝宝发烧、感冒、咳嗽都有一个较长的病程，如果已经看了医生，遵医嘱在家吃药护理，就不要因为发烧暂时没退就反复到医院去，医院的病菌可是很多的。宝宝感冒初期病情如果不重，38度5以下的低烧，只需及时物理降温，比如温水擦身体，好好休息，多喝水就够了。如果宝宝病情加重，咳嗽、发烧38度5以上，有又黄又黏的痰，就不要自己处理了，更不要随便给宝宝吃大人的药，赶紧到医院看看，化验血常规，听医生的再用药吧。注意这段时间暂时不要给宝宝洗澡，小心受凉加重感冒。天凉了，要注意给宝宝多吃些热面条、面片汤、麻食等。发烧出汗，体液消耗多，就多喝水，汤类多吃水果。用梨、冰糖煎水，亲手做一杯可口的冰糖雪梨给宝宝喝，对治疗咳嗽很有好处。宝宝咳嗽的时候，要经常给他翻身、拍背，这样不但可以促进肺部血液循环，还可以使支气管内的痰液松动，易于排出。各位宝妈知道了这些方法，宝宝感冒、咳嗽，你还会手忙脚乱吗？打开微信，搜索10月呵护公众号并关注，我们将全天24小时为您解答各种孕期问题。10月呵护，期待与您下期见面。大家好，我是西电集团医院妇产医院的何淑莹副主任医师，很高兴能在10月呵护这个平台上与您交流互动，希望我能为您提供服务帮助。祝愿每位准妈妈健康快乐。